第一步，将坐垫放在大腿上，使用10号套筒拧松两颗螺母，锯下绑带。依次放入两颗垫片，再套入坐垫后壳。轻拍坐垫后壳，保证后壳安装到位。将缓冲胶套在翻边衬套上装入，安装螺母并手动预紧。使用10号套筒打紧螺母，安装完成。